平时搁北京冬天那都是热乎奶茶陪我度过的，哪成想回到老家零下30多度的天，我妈让我买点冰棍去。下面我们隆重有请东北市外千元大冰箱。咱说俺们这儿别的不称，就冰棍种类称。这些老喜茶、钟薛高咱就不吃了，有点太贵。8次方，这属实童年奢侈品了。小时候我妈一直不给我买。泡泡雪泥，这好多年没见了。我上回说美国提的这冰棍是香芋口味界天花板，终于让我逮着了。这个凉橙冰沙和沙黄枣是小时候我爸我妈最爱吃的，我一直接受不了这口味。买了1兜子，花了40多块钱，回去尝尝去。咱说冰雕面前吃雪糕，佳木斯的小伙嘴可刁，大火不。人有点多，咱换个地儿。妈，咱就这儿吧。首先咱来第一个泡泡雪泥。那小时候就有那小伙伴说这外边套的是钠，那小年纪龌龊呢，怎么像冰淇淋一样的小冰沙雪泥，草莓味的，甜甜奶奶的。哎呀，我怎么至于往出喷呢？不行，越长大心越脏，我感觉这玩意儿是有点古怪。大脚板儿，外边是裹着这种瓜子的巧克力脆皮儿，里边是这种奶油，但它叫这名有点古怪。大脚板儿，小时候我一直以为这是脚气口味儿。我看人博主测评雪糕都拿巧克力酱蘸成脆皮吃，然后我就想起来用冰棍蘸那个俺们佳木斯特色灰粑粑汤臭豆腐。哎，咱整个臭皮儿应该也挺好吃的。实不相瞒呢，我选这个地方也挺隔路的。我给你们看看啊，就搁这个厕所门前，其实不蘸这臭豆腐也有那味儿了。这种老式臭豆腐真是闻着臭吃老香了，好香啊！咱蘸层臭皮儿尝一尝。咱尝尝下一个冰棍儿，美国提子。上面有这个甜甜软软的葡萄干点缀，底下全都是这个贵族子香芋味儿。这跟美国提子的性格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离了3次婚的老太太，抹着很厚的粉底乳液，外观瞅着挺像，但经手了几个雪糕厂之后，味道大走样。妈，天黑了，点个灯吧。这大冷天在户外吃的老些凉的，我高低得去对面窜一杆去了。妈，这些冰棍汤总我老手爪黏糊的，抠点血洗洗手。搁东北就是这点好，就地取材。行了，不跟铁子们唠了啊，拜拜。